伴随低沉的螺旋掌声，从多旋翼无人机下方喷出消毒水。这是基隆商工航空电子科的业界协同教学课程。而多旋翼的飞机形态，相对于各国的农业，又是如何应用与地形的应变，并将议题延伸到无人载具的河川自动巡检、农药喷洒等相关应用。负责课程规划的航空电子科科主任严国恩指出，在现行的科技应用议题，应及时让学生了解，并期待学生从中能发挥不同创意，使新兴科技有更多元的应用。参与课程的学生说道：第一次看到农喷机那么大台的无人机，然后我也觉得无人机在未来的趋势可以发展得更远。经由实体的课程，成功引发学生对于新兴科技的应用与认知。公民记者蔡宗和，基隆七堵采访报道。